吐槽一下队友怎么样？先从自己开始。他们老说我拧，说我犟，说我音准特别好，那这不叫吐槽啊。这你没听出来是贬义吗？好，那你就吐槽他们怎么敢吐槽社会，我理解吗？现在能说说是否单身啊，还是结婚了，还是怎么样的？结婚有孩子，孩子10岁。上回有一个女歌迷才逗呢，加我微信说大风老师特别喜欢你们，我能问一下您多大了吗？我说40了，然后给我发一点儿点儿，后来就拉黑了，嫌我岁数大呗。有没有影响到你的乐队 ？ACDC 是跑不了的，枪花。你觉得咱们这圈里最人是谁？你这不是灵魂拷问了，你这是让我们想让我们乐队散了是吗？或者你身边的人最那就来了吗？有没有从男厕所出来吓到过别人呢？通州那个罗斯福广场，我在那上厕所，有一大哥进来，低着头玩手机呢，然后一看，然后我说大哥，我是男的。